单，但是有扣那么大的分。对，因为在我做运动员的时候就在做这样的动作。好了，看一下李元哲的鞍马，开始做了一组 flop 式的组合。哎呦，想做一个无关联大爬的时候失败了。大家注意一下，这个无关联大爬要求第一个360的转体必须在两环当中结束。对，这个慢镜头我们看得很清楚，他在移位的时候明显重心就不在手上了。对，我们看他撑的时候都没有很实在的撑在马上。做了一个马头侧撑，全拳前移四把，马上做一个斯皮多移翼，这串就是0.8，交叉转体180反进腿。我们刚才已经跟观众朋友们介绍过，鞍马这个项目确实比赛的时候不好比，也不容易。